发现自己的孩子胸廓有畸形、有凹陷或者有凸起来，那么都是来咨询什么时候做手术啊？可能一到每到放暑假、寒假的时候，父母就开始紧张了。那么到底什么时候做手术？有的人就说啊，我要不要这个上学前就做了，啊，五六岁的时候就把它给做。有的人说是要不要我就等到大学的。考上大学再做啊，其实做这个矫形手术的这个最佳的时期，有人已经做过统计，认为6到12岁。那么为什么6到12岁？6到12岁一个孩子他还小，他的心理障碍不明显。如果孩子大了十几岁了，青春期了，跟看到自己跟别人不一样，他会心理的障碍高。第二个，这个时候做手术，因为正处于一个发育的时期，骨头还不是那么硬，做手术以后呢，就矫形的效果最好。所以一般来说，就是这个小学阶段做手术比较好啊。那么一般做手术，为了不耽误孩子学习，一般都选在了假期。这个手术的微创，做完手术以后，一般来说1个月左右基本恢复到正常的日常生活，3个月以后就基本都能做所有的运动啊。有些家长担心孩子做完手术能不能运动，今天的这位家长咨询我，就说他上初一，他再过2年要考高中，要考体育课，他说做了手术还能做体育吗？告诉大家，3个月以后体育课任何的运动都是完全正常，所有的运动保持完全正常，所以的话呢，不用担心。今年初一啊，暑假做完手术，开学的时候他就，我今天告诉他，最近你就做准备好做手术，就考完试就马上来医院做手术，然后2个月的暑假，他恢复正常了。恢复正常以后，就开学就一切正常，体育锻炼、运动、打球、跑步、游泳，完全是正常的，所以，就不耽误事啊。所以暑假期间啊，就是最好的时机。